大家好，婴儿咳嗽不止，要警惕百日咳。典型的鸡鸣样吼声是重要信号。这份防控指南教你识别症状，科学预防，家长赶紧收藏。核心讲6点：百日咳基础知识、症状识别与特点、播途径与风险因素、预防策略、治疗指南、总结与行动呼吁。干货直接用。第一部分是百日咳基础知识。百日咳是百日咳抱特菌引起的乙类传染病，靠飞沫传播，潜伏期7到21天，病程能持续2到3个月。6个月以下婴儿最易感，因为免疫系统没成熟，母传抗体不足，严重时会引发窒息、肺炎，甚至神经系统损伤，千万别忽视。第二部分是症状识别与特征，典型症状分2步：一阵发性痉挛性咳嗽，连续数十次短促咳嗽，脸憋得通红，夜间更严重。咳嗽结束后会出现鸡鸣样高调吸气吼声，这是确诊关键。婴儿可能不表现出典型吼声，反而容易呼吸暂停、发干，并发肺炎风险极高。第三部分是传播途径与风险因素，主要靠飞沫传播。患者咳嗽、打喷嚏时，1米内的人最易吸入感染，密闭环境还可能通过气溶胶传播，家庭内传播风险最高。家长若有不典型咳嗽，很容易传染给宝宝。托育机构、公共交通等密集场所也易爆发。第4部分是预防策略，预防核心是接种疫苗，宝宝3、4、5月龄打基础免疫，18到24月龄加强接种。家长和看护者要做好防护，咳嗽时遮掩口鼻，接触宝宝前用肥皂流水洗手20秒，家里开窗通风，确诊患者及时隔离，避免接触婴儿。第5部分是治疗指南，早期治疗关键，发病1到2周内用阿奇霉素、红霉素等大环内酯类抗生素能缩短传染期，患者要隔离至有效治疗5天后，未治疗的需隔离3周。密切接触者要预防性服药，未接种疫苗的宝宝需紧急补种。第6部分是总结与行动呼吁，记住，疫苗接种是最有效预防手段。鸡鸣样咳嗽加痉挛性咳是核心信号，宝宝出现持续咳嗽、呼吸异常，立即就医。家长做好个人防护，按时带娃接种疫苗，就能远离百日咳危害。百日咳对婴儿危害极大，早识别、早治疗、早预防是关键。这份指南能帮你守护宝宝健康，赶紧转发给身边宝妈宝爸，一起筑牢防护墙。咱们下期再见。